今天真的是超级幸运的，一来到这山上就在这里发现这么多鸡枞啊，上面也是的，真没想到今天这么幸运啊。那里看到又有了，看到没有？一二三四五六，真没想到昨天下了一天的雨，就长了这么多鸡枞出来。这个篮子不太好用啊，虽然是它比较大一点，因为它下面不漏水嘛，不漏水，下雨天的话，下面就会积水，积水就不太好。走了，要回去了。这个篮子不太好用啊，它下面不漏水的，所以就下面有积水，就搞成这个蘑菇一点都不新鲜，看起来。要走了，回去换个篮子。